各位朋友，大家好。先说一下一个比较耸人听闻的新闻。据日本的西刊富士报道呢，说是美国总统川普考虑闪电访问台湾，并且要承认台湾是独立国家。不过，日本的这个西刊富士在日本也不是一个公信力比较高的媒体，有点类似于小报，所以呢，西刊富士刊出这个耸人听闻的消息其实也不是太靠谱。另外呢，根据台湾中央社报道说呢，台湾驻美国代表肖美琴表示说他没有听过有关相关这个报道，他也没有办法进行评论。这也从另外一个方面证明呢，这个消息是不靠谱的。这个消息大概就认为呢，川普要复制1972年尼克松闪电访问北京的这个事情，要让全世界再次的惊讶。当年1972年尼克松闪电访问北京，确实是惊讶了全世界，因为当时美国和北京是没有正式外交关系的。也就是说呢，美国总统访问一个没有正式外交关系的国家，也有尼克松这样先例。所以，如果川普访问台湾，倒是可以说是有先例可循的。而且呢，1972年美国总统尼克松访问北京的时候，双方还发表了中美联合公报。虽然说双方没有正式建交，但也为后来中美建交是打了一个基础。如果说这一次川普要学尼克松，他也来个闪电访问台湾，从理论上来说应该没什么问题。假如说川普访问台湾和台湾发表一个中美就是台美联合公报，那么虽然这个时候不一定就正式正交，但是呢，它也可以为将来如果要台湾和美国正式建交可以打一个基础。不过现在的国际环境和当年尼克松时代应该说完全不一样了，因为当年尼克松打中国牌对付苏联，对美国国家利益来说是一个明显是有利于美国的事情。但是现在中美关系复杂性比当年尼克松时代那个要复杂很多，所以美国和台湾建交的难度应该说大大的高于当年美国和北京建交的难度。所以说呢，川普虽然考虑打台湾牌，但是呢，这个台湾牌打的这个力度就是目前美国距离和台湾正式建交这个距离还是说相当远的。所以说，这是一个所谓耸人听闻的消息的，就是说，川普闪电访问台湾像当年尼克松闪电访问北京那样的震惊世界的事情应该不太可能出现。虽然说川普闪电访问台湾这个事情不靠谱，但是最近美国和台湾越走越近，这是一个不争的事实。不久前呢，美国政府又批准了3项向台湾提供先进武器的军事案，这当然又引起了北京的愤怒。北京警告美国必将做出必要反应。可是就在北京警告美国之后呢，就是他们说是要做什么必要反应之后呢，美国不但没有收手，反而可以说变本加厉，他又批准了向台湾出售2项先进武器，其中包括非常著名的 MQ9死神无人机。大家都知道，今年年初就是这个 MQ9死神无人机，就是实行了所谓斩首行动，定点清除了伊朗圣城旅指挥官苏莱曼尼少将，从而使这个飞机扬名世界。那么在昨天10月13号，台湾总统蔡英文和中国主席习近平都同时前往军队部队去视察，表示说当前台海的关系确实高度的紧张。不过我们对比一下习近平视察军队的场面和蔡英文视察军队的场面，就可以感觉到民主国家和独裁国家的不同。民主国家领导人去视察军队，是真的要看一看军队的装备怎么样，训练情况怎么样，他们也能看到真实的情况。可是独裁国家的领导人去视察军队，他根本看不到真正的实际的情况。因为中国大陆解放军他们的一切工作，其实他要做样子给上级领导看，让领导满意才是他们的首要工作。也就是说呢，中国的这军官他提拔晋升都是领导上面一句话嘛，只要是领导到部队一看，他的满意了，一切就 OK 了。那么这个部队是不是真的能打仗，
根本不是中国大陆解放军思考的首要问题。他首要的思考问题就是怎么样让上级领导满意。特别是习近平这种他可以说对军事不懂的人来视察部队，那部队的军官就会搞出一点什么花拳绣腿啊，看上去很漂亮，但是并不实用的这个东西给习近平看。这就像一个不懂武术的人去看武术，那必然这个武术就会搞一些他们能看得懂那个花拳绣腿的那个，就是一个表演。那真正的可以实战的真功夫，你给他看也看不出来。所以习近平看到的都是一些花拳绣腿的表演。不过这一次蔡英文到他这个台湾这个乐山雷达站视察的照片当中啊，好像是那么不经意，他居然出现了美方人员。这也是台湾方面首次透露说有美方人员进驻了台湾的军事设施。台湾这个叫做乐山长城预警雷达站，其实是台湾向美国采购的装备嘛，所以照片里面这个美国人啊，好像就是美国这个原厂他派遣的那些专业技术的维修人员。不过呢，北京的官媒马上就大骂，说是蔡英文这是引狼入室，说蔡英文这是故意要透露美方人员进驻了台湾的军事设施，就是对一种大陆的挑衅。那北京当然对美国是不敢怎么样啊，他就要打压台湾来泄愤。前一段时间呢，北京就不停地出动军机，要越过台海中线，对台湾进行挑衅骚扰。现在呢，北京又玩一个新花样，要开始大量抓所谓台湾间谍。在台湾的10月10号双十节之后，北京官媒突然宣布说破获了数百起台湾间谍窃密案件。现在台湾这个政治的这个举动啊，也不可能在大陆进行那个大规模的间谍行动嘛。显然，这是北京要故意要找茬，抓一些就是在大陆的一些台湾人，以此来震慑台湾。而且呢，北京中央电视台还让这些所谓台湾间谍在电视上亮相，让他们认罪。于是呢，台湾的陆委会就反驳说啊，大陆所谓的台湾间谍案是无稽之谈，是恶意的政治炒作，是诬陷台湾人员从事间谍行为，是刻意破坏两岸关系，无端栽赃台湾人民，其动机令人不齿。那么在10月11号和10月12号呢，台湾人李孟居和台湾人郑宇清啊，在这个中央电视台的节目中，他就认罪啊。按照这个国际的人权法治的标准来说啊，他是禁止这些作为被告人、当事人，他在这个公开的叫自认其罪。那么过去啊，北京也是要求中国大陆的一些被告人在电视上认罪，这引起了国际社会的批评，说这么做啊，你是违反人权的。但是呢，北京不但不听这个国际社会的批评，反而在变本加厉。现在又开始让这个非大陆居民，就是台湾人，也在电视上要公开认罪了。这样呢，就让国际社会更加认定，说中国大陆就是一个不讲人权的国家。当然，现在北京也叫做破罐子破摔嘛，他们对国际社会的批评也根本也就不在乎了。那么今天呢，习近平在深圳特区就是建立40周年这个纪念大会上发表讲话。习近平的讲话内容啊，基本上还是过去那一套叫做大话、空话、套话，并没有特别的新意。但这一次，习近平引起人们一个很大的关注，就是习近平在讲话期间啊，他多次咳嗽，而且持续的时间还比较长。这次习近平大会上讲话时间大约是52分钟，但是呢，在倒数7分钟的时候呢，习近平突然就开始多次的咳嗽，而且持续时间是相当长，一直到他讲话结束啊，习近平的咳嗽也没有缓解，而且他还频频不断的喝水。在这个时候呢，央视急忙就把习近平这个咳嗽这个画面啊，就把它切换到这个会场的其他画面，就避免让人们看到习近平咳嗽这么一个比较尴尬的场面。但是不管怎么说，这个直播场面还是透露出来习近平咳嗽的问题，就让人们联想到习近平的健康问题。我们知道，不管是中国领导人或者高级官员，还是外国领导人、高级官员，他们在公开发表讲话之后，都很少会出现咳嗽的情况。有时候会出现偶尔这个嗓子发干，咳2声，那喝一口水很快就好了，不会长时间就是多次的咳嗽。
特别是国家领导人这个级别的人物啊，他们在公开演讲之前啊，医生都会对他们嗓子啊、喉咙啊进行一个比较仔细的检查。如果发现嗓子什么有问题、有发炎啊之类的，就要临时做处理。比如说给嗓子上一点麻药，就是麻醉药啊，就避免演讲之后他嗓子发痒出现咳嗽。如果是你有感冒咳嗽啊，他也会医生给他就紧急处置嘛，就是临时给你打个针啊，吃个药啊，就镇住那个咳嗽，不会就出现就现场出现像习近平这样多次的长时间咳嗽这么一个很尴尬的场面。应该说，习近平的身体健康的水平啊，也就身体健康检查的水平是全世界最高的。他检查可以说万无一失，至少不能说万无一失吧，至少他应该在公开场合避免咳嗽这种就是很尴尬、很大的问题，应该能够避免。那么这一次，习近平在公开讲话中，居然他出现了长时间咳嗽，所以人们就感到啊，是不是真的习近平的身体出什么问题了？那么，习近平咳嗽当然有两种可能啊，一种就是他的旧病恶化，也可能是又新出来新的病。毕竟习近平已经是60多岁的老年人嘛，老年人这个咳嗽啊什么，倒也可能是那种问题不很大的慢性病，但也可能是什么新的比较致命的毛病。现在习近平这个咳嗽具体是什么病，当然也很难说啊。但不管你是什么病，咳嗽对于习近平这样的政治人物来说，即使对他的肉体生命不一定有生命威胁，但对他的政治生命却有很大的威胁。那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不管哪个国家嘛，国家领导人的健康问题都是这个国家的头等大事。因为健康领导人的这个最高领导人，他的健康已经不仅是他个人的健康问题，而是关系到整个国家的前途命运问题。所以人们都是极其关注国家领导人的健康。所以呢，国家领导人他本人呢，也是要避免出现自己好像健康有问题。所以他就即使他有什么健康有身体有什么不舒服，他也要把这个隐瞒起来，要不让人们看出来他身体就是有什么不舒服，他有什么毛病。如果你说啊，他因病造成脸色不好嘛，还可以用什么化妆啊，脸上涂点粉啊，可以隐瞒过去。如果是身体有哪儿疼痛，那吃点药，打个什么止疼针，坚持一下也能隐瞒过去。所以我们看金正恩出国的时候，他连大小便都要带回国处理，就是怕泄露他有什么病症。所以呢，他大小便任何东西都不能留在国外，让别人发现。但是各种毛病当中啊，偏偏咳嗽这样的症状，你是没办法隐瞒嘛。因为比较严重的咳嗽，你自己是根本就忍不住，你想隐瞒都隐瞒不了。因此呢，习近平出现这个咳嗽的症状啊，对他的肉体或许也没有什么太致命的问题，但是对他的政治生命来说，无疑是一个很大的威胁。因为你一旦出现比较严重的这个咳嗽症状，往往就需要去住院治疗。如果习近平不是这个定一尊这个完全的独裁者，他作为一般的老年人去住院治疗，治疗个1个月几个月也都不是什么问题。但现在习近平把一切就是中国一切大权他都独揽了嘛。如果习近平要住院住上那么半个月或者几个月，那就是在中国政治上一个无法承受的事情。这样一来，也就造成习近平他有了病，他也不敢到住院去治疗，即使他有就是比较严重的病，他也要硬撑着。这样呢，就会使他的这个健康啊出现更加麻烦的事情。所以说，习近平他为什么不敢去医院治疗呢？就是他这样的独裁者啊，他的健康一旦让人们感觉对他健康有担忧，就会直接导致他的权力不稳嘛。首先是习近平的团队习家军，他们就会感到一种危机感啊，因为现在习近平这个团队习家军全靠习近平一个人来支撑啊，其他那些人都是一些摆设，根本就没有真正的政治影响力。这些习家军的人一旦离开了习近平，他们什么都不是。所以这样一下，就是在这样的情况下呢，习近平团队这个习家军他们的前途命运就完全寄托在习近平一个人身上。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习近平团队的人一看习近平的身体可能出问题了，马上就会军心不稳嘛。那里面这个头脑比较灵活的人，马上就想到，是不是我要赶紧要跳离习近平这条船啊？是不是我要赶紧去另找出路啊？所以现在习近平的健康问题就成了中国政治的头等大事。
那更糟糕的是呢，如果习近平万一真的病倒了，是没有人可以帮他来撑过这个危局的。当年毛泽东是因为林彪事件受了很重大的打击，他曾经重病卧床不起，是接近1年的时间。那个时候全靠周恩来帮毛泽东撑过了危局。据北京官媒的公开报道说毛泽东因为这个林彪事件，精神和身体都受到重大打击，一直处于这个重病缠身的状态。在1972年年初呢，毛泽东参加了陈毅的追悼会不久，就再次病倒，而且病情叫做来势凶猛有一次，毛泽东还突然倒地，就休克不省人事了。经过医疗人员抢救才苏醒过来。在这个大病之后，毛泽东每天都要吸氧，都要打针吃药。他不仅行走困难，连说话都是气喘吁吁的。不要说出门参加什么中央会议，就在屋里面走走路，他都很困难。所以那个时候呢，毛泽东全靠周恩来来支撑局面。如果毛泽东没有周恩来这样威信很高的人能够替他支撑局面的话，那毛泽东一旦病倒的话，即使他的肉体生命不会结束，他的政治生命马上就要结束。我们从毛泽东的例子可以看出来习近平身边没有像周恩来那样比较有威信能够支撑局面的人。如果万一习近平真是病倒的话，那即使他的肉体生命不会结束，他的政治生命马上就要结束了。所以习近平真的就是一个叫不能生病的人他有了病你要硬撑着。但是一个人你有了病不治疗硬撑着，对于他的健康那是一个很糟糕的事情。因为很多病你及时去治疗，及时去医治，你是可以治好的。如果你硬撑着拖着不及时去治疗，小病就变成大病，轻病会变成重病。所以这样看来呢，习近平把就是所有大权都独揽一身，他也有他很无奈的一面。好，今天先说到这里，非常感谢各位朋友观看我们的频道，希望今后继续得到朋友们的支持和帮助。明天见。